在鹅銮鼻的东南方大约340公里的海面上未来将以每小时7转10的速度向西北西的方向前进。过去这3个小时，它的强度又在增强了，中心风速来到每秒38公尺，它的暴风半径与略微扩大一些，来到200公里。气象署还是预估它未来还是有强度增强、暴风圈逐渐扩大的趋势。那么从这样子的台风的路径动态，我们可以看到，预估在礼拜一的晚上以前，它持续向西北西转北的角度在移动。然而在1号这段时间是最为关键，因为1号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逐渐在向北的移动的时候，以目前的路径，我们纵整所有的资料，看起来它的路径有稍微再往西边修正一点点。那由于它的路径再往西边修正一些些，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未来在移动的时候，它可能会朝着在我们南部路径的地方接近。而且它的强度在接近之前都还是维持一个中度台风的强度，而且暴风圈是相当的扎实，所以我们要提醒，有可能在1号到2号的时候，它一接近我们南部陆地的时候，也有可能对南部陆地带来一些强风跟豪雨的可能性。那我们从最新的模式细节预测可以看到，这个台风在持续向西北移动的过程当中，在1号的早上8点，这个红色的圈圈，到2号早上8点，这个橘色的圈圈是逐渐越来越大，代表它的不确定的因素，整个预报上面它还是有调整的空间。从过去的调整空间可以看到，持续从台湾东方海面上去以后，慢慢往西稍微修正一点。而到3号的时候，它在通过台湾附近的时候，可以看到它从东北向西南延伸的这个圈圈，代表它的不确定因素仍然是相当的大。我们要提醒，在这个季节的台风，它的路径容易受到高压或者是北边的一些系统在通过的时候，造成它的变化是相当的大的，也是比较难掌握的。因此，我们未来会持续观察，在1号、2号这段时间，整个台风它的路径是不是还有调整的空间，这是请大家特别留意一下。那我们从雷达回波图可以看到，最新雷达回波图看到这样子比较强的对流，黄色跟红色的区域持续的从东北向西南，影响了包含像花东甚至屏东这些地方，带来一些强降雨。在5点日报的记者会，我们有提到，有些强降雨正在移入花莲、台东这一带，因此在过去这3个小时，最大的时雨量出现在台东的成功有61毫米的时雨量我们要提醒，像这样的强降雨过去一波以后，它可能会稍微减缓一点点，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在它的东南侧，也就是台风的外围环流这边，它的云系是相当扎实，它的对流都呈现东北向西南的移动。如果它在接近的时候，也有可能持续对我们的东半部地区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除此之外，在宜兰、花莲，尤其在基隆北海岸这些地方，可能这些地方也是有一些零零星星的降雨会发生。这时候有时候进来的时间并不会太长，影响时间不会太长，但它短时间降雨还是比较强的，请大家特别留意。那我们来看一下，在未来12小时的降雨预估在今天晚上到明天白天这样子来看的话，整体来看的话，下雨的情况在明天随着台风逐渐接近，外围环流会带来更多的雨势。我们预估可能在基隆北海岸跟大台北山区还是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在东半部地区，尤其在花东、恒春半岛，以及可能在宜兰的近山区，还有山区的部分，雨势有可能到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而在明天晚上到后天白天的时候，降雨的情况又会更为显著一些。尤其在后天白天的时候，刚刚有提到，随着台风逐渐在向北转向的过程当中，由于它比较接近南部的陆地，因此在高屏地区也要注意有强降雨发生的机会。那纵整一下，在未来这4天整个影响的情况，在周一的时候，整体来看，北东的降雨，尤其在花东地区、恒春半岛下雨的情况，会逐渐越来越明显。不过，因为在西半部的苗栗到彰化受到台风外围环流沉降作用的影响，可能会有焚风发生的机会。而在周2、周3的时候，甚至要严防强风豪雨，因为在周210月1号的时候，台风逐渐从巴士海峡在北上的过程当中，台风是最接近的时候，对花东这一带北部地区可能带比较明显的降雨之外，南部也要视台风距离的远近，也有可能带来一些强风豪雨的可能性。而到2号的时候，台风持续的向东北的方向在移动，来到花莲的近海，因此到时候的降雨转为比较偏东风的宜花地区，甚至东北风的北部地区，下雨的情况也会开始逐渐明显起来。而这2天各地都还是要留意强风豪雨的可能性。
到3号时候，台风逐渐的在北上的过程当中，如果台风顺利离开，到时候它的外围环流持续会对台湾北部地区带一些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这4天的降雨的趋势给大家中供参考。而在未来风力的趋势，在明天的白天到明天的晚上，整体来看的话，在台湾的东南象限、绿岛、兰屿、恒春半岛的地方，可能有黄色、橘色、红色这些色块，代表它的强风可能到9级以上。而到1号的白天的时候，更是要注意整体的风力除了明显变强之外，刚一直提到南部地区，整体来看的话，尤其像恒春半岛，因为非常接近台风的中心，所以它的阵风可能来到10级以上。那南部像高屏地区，也要到时候是这个台风中心接近的程度，它的强风也要持续的注意的。至于在浪的部分，我们也来看一下，在今天目前来看的话，整个东半部，然后兰屿、绿岛都有观测到2到3米左右的浪高。预估明天整体来看，台湾附近都会有2到3米的浪高出现。那兰屿、绿岛这些地方可能开始逐渐会出现6米以上的浪高，而到周2这段时间的时候，整体台湾附近已经都来到普遍3米的浪高的情况出现了。那尤其在花东、恒春半岛这些近海地区最接近台风的地方，都会有6米以上的浪高出现，请大家避免到海边活动。最后，大家整理一下，在今天晚上到明天，基隆北岸迎风面、大台北山区、东半部恒春半岛会有局部大雨，尤其在东半部恒春半岛，甚至在花东恒春半岛、宜兰山区这些地方会有局部豪雨出现的机会。那么在恒春半岛、兰屿、绿岛容易会有9到10级的强风。那么在新竹以北、澎湖、金门、马祖还是要留意较强阵风出现的情形。台湾各沿海跟离岛的浪影响比较大一点。明天的话，在苗栗到彰化要注意有焚风发生的情形。另外，在这个台风1号之后开始逐渐转往北，路径还是有它的不确定性。南部地区还是要注意台风可能造成的强风跟豪雨的情形。以上是今天晚上最新的气象资讯。好，请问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如果没有的话，我们这节记者会到这边结束，谢谢。